欢迎来到小九聊剧，今天小九带来意夏之一面相逢第26集是起。陆毅下职回来的时候，就看到气鼓鼓的竹月在帮袁今夏微红的脸颊上药，真是莫名其妙，还大家闺秀呢，无缘无故的打什么人啊？什么打人？看见陆毅回来，竹月像是见到了救星一般冲上前，大人您可得为夫人做主啊！今天晌午吃完饭后，大夫人莫名其妙地跑过来找夫人，结果话还没说两句就打了夫人。女子的脸多重要啊！夫人的脸都被打肿了，看着竹月委屈巴巴地告着状，袁今夏不觉有些好笑。好了呀，我不过是被他打了一巴掌，有点红而已，你别说的那么严重啊。听闻他受伤，陆毅赶紧走到他面前，捧着他的脸查看，伤到哪里了？袁今夏笑着推开他的手，你们俩怎么回事？我不过就是被一个大家闺秀轻轻打了一下而已，你们别弄得好像我受了多大伤害一样。竹月看着他微红的脸颊，低声嘟囔，本来就是他莫名其妙的发火，像个疯子一样。袁今夏微微斜了他一眼，你先出去吧，竹月。竹月鼓着一张脸退出了门外，留下屋里的袁今夏和陆毅二人。陆毅拿起桌上的药膏，细细地帮他涂着脸上的红肿。袁今夏看着他认真温柔的样子，缓缓开口，陆毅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陆毅上药的动作微微一顿，对谁？大夫人。陆毅帮他上完药，将手中的药膏放下，云淡风轻地看向袁今夏，我没对他做什么，那是他咎由自取罢了，他是因为这件事打的你。袁今夏微微点了点头，陆毅听闻起身便要走，那我去帮你把这一巴掌还给他。袁今夏赶忙拉住他的胳膊，不用了，他力气小得很，我也没受多严重的伤，况且我见他也怪可怜的。陆毅眉头轻皱，回头看向他的眼里有些疑惑，可怜？袁今夏点了点头，认真解释道，对呀，你看他明明对你用情至深，可你呢，对他无情便算了，偏偏还对他跟对待仇人一样。这个世上没有哪个女子能够忍受自己的夫君这么对待自己，更何况他还对你用情那么深，想必他会更难过吧。看着袁今夏带着些许同情的感慨，陆毅微微怔了一瞬，转身握住他的手，今夏，不必同情他，你记住，如今的一切皆是他咎由自取。从袁今夏那里回来之后，吴连连就把自己关进了房里。想起先前他在房中自缢的一幕，何香不由得在门口急红了眼圈。小姐，您可千万别做傻事啊！您走了，何香该怎么办啊，小姐？屋里传来吴连连闷闷的声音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再做傻事的，何香，我只是想一个人静一静。听见小姐这么说，何香心底才稍稍放心了些。但还是放不下独自在屋里的小姐，便一直站在门口候着，小心翼翼注意着房里的动静。大约1个时辰后，吴连连终于从屋里走出，何香见状赶紧迎了上去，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吴连连看着面前一脸担忧的小丫鬟，笑着摇了摇头，我没事。何香抬头看着天空中的满天繁星，吴连连心间似乎突然空了一块。何香，今日初几了？回小姐，初8了，那距离端午也就不到1个月了。何香不晓得自家小姐为何突然提到端午，猜想可能是思亲的缘故，于是开口安慰道，小姐不用担忧，我听闻外祖夫人近日身体有好转的迹象，过些日子我们可以让老爷写封家书，再让陆大人陪你回府探亲。没想到何香的话在几天后便应验了，只不过这次吴平召他回府不是为了探亲，而是为了给他的祖母送葬。得知这个消息的吴连连手一抖，滚烫的茶水就尽数洒在了身上。何香赶紧拿出手帕帮他擦拭，哎呀，小姐，烫不烫？吴连连却怔怔地看着门外，仿佛察觉不到手上传来的刺痛感。何香翻箱倒柜地找来药膏，小心翼翼地帮吴连连涂抹在他被烫红的手腕上。吴连连垂眸看着他认真小心的样子，心头不禁一软。何香，你说我到如今这般田地，值得吗？何香给他上药的动作微微一顿，
抬眼看向他。小姐，荷香虽然不懂你为何会这么执着于陆大人，但既然是小姐想要的，那这一切便都是值得的。吴连连看着荷香坚定的表情，有些苦涩地扯了扯嘴角。他想要的东西太多了，他想要陆夫人的位置，也想要陆毅的爱，更想要陆毅的专情对待。但是除了陆夫人的位置外，其他的一切他都未曾得到过。想到这里，吴连连的泪水氤氲了眼眶。祖母她生前最疼我了，她一定也想看我幸福的。荷香附和着点了点头。是啊，小姐，外祖夫人生前最疼你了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的活着，别让外祖夫人伤心。吴老夫人去得突然，陆毅匆忙告了2天假，带着吴连连回了吴府。虽然之前的一系列事件让陆毅与吴连连之间的关系又冷了几分，但想着他祖母刚刚去世，他心里应该很不好受。陆毅对他的态度也缓和了许多，两人倒是能平心静气地说上几句话。灵堂上吴连连哭得厉害，好几次都差点晕厥过去。吴平实在看不下去，就叫人扶他回房歇息，只留下了陆毅与他守在了这里。陆毅开口安慰了吴平几句，被吴平摆手作罢。老夫人这病本就是受罪，去了也好。陆毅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只能站在一旁点了点头。吴平抬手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北镇抚司近日可还忙？之前为了老夫人几次3番的催你带着五丫头回府探亲，确实难为你了。陆毅微微皱了皱眉头。几次3番？他明明在吴连连第一次告诉他的时候就陪他回府探亲了，哪里来的几次3番？吴平点了点头。之前老夫人病重，我写信给五丫头让她回府探亲，她屡次推脱，说你忙于公务抽不开身，后来她自己记挂着老夫人，又来了信给我，怕你不肯陪她回去，非让我亲自写封信给你们。我便书写了一封信送到陆府，这些事你不知道吗？陆毅怔愣了一下，脑海中好像有什么东西连到了一起。他陪吴连连回府探亲，然后今夏出府被绑。之前审问新莲的时候，他坚称无人指使，他还以为一切真的都只是巧合，原来竟都是他一手策划的。他早就知道新莲对他的心思，于是想要利用这份心思除掉今夏。先是故意给今夏送去含有助兴成分的药酒，让新莲看到两人的亲密，心生妒忌。紧接着在新莲的恨意达到最高点的时候，特意支开自己，留下袁今夏一人，方便新莲动手。新莲确实是无人指使，但他在无意当中却成为了吴连连手中的一颗棋子。原以为他对今夏的恨意并没有那么强烈，然而从一开始他就已经在设局，想要除掉今夏了。想到这里，陆毅背后不禁升起一阵寒意。既然他这么想要除掉今夏，那今日他陪他回了吴府，那今夏他还不等他想清楚，岑福匆忙的脚步便打断了他的思绪。大人，不好了，袁姑娘她被大理寺的人带走了。